大家好啊，给大家介绍一下现在乌克兰啊最新的情况。那么基辅呢发布了最新的空中警报啊，也就是说现在对乌克兰全境的打击啊再一次开始了。俄军呢将在莫斯科时间晚间对乌克兰的基辅、哈尔科夫、奥德萨、利沃夫、梅利托布尔啊、日托米尔、波尔塔瓦啊、第聂伯、扎布热啊进行全面的打击。现在呢，乌克兰武装部队空军司令啊，他证实啊，今天呢，俄军对乌克兰全境打击的武器类型，包括了俄军弹药库的所有导弹，包括赫101、赫555啊，该导弹呢是从里海方向啊，以及使用战略轰炸机对乌克兰发动的袭击。另外呢，还有锆石啊，龙卷风。S300都参与了对乌克兰的打击。泽连斯基呢已经通知乌克兰，17点至22点，乌克兰首都基辅的民众将不要使用电啊，不要使用电力，减少能源负荷。那么现在基辅呢几乎已经停电了，另外在利沃夫在日托米尔已经完全停电。那么这一次呢，对乌克兰的能源设施打击啊，我先给大家看一下啊，这是今天对乌克兰全境打击的这个示意图。大家可以看啊，基辅呢遭到了60枚巡航导弹的打击，哈尔科夫27枚，利沃夫15枚，第聂伯、扎布热啊47枚。奥德萨是15枚，啊，这非常清晰。那这张图呢是，这张图是今天啊对乌克兰境内，相关基础设施打击的示意图，大家可以看非常清楚啊。我呢先给大家介绍一下今天俄军打击的。重点实际上呢是乌克兰的电力设施啊，主要是330到750千瓦这个变电站。那今天实际上俄罗斯方面打击的主要还是变电站。那10月10号上午呢，俄罗斯联邦部队呢在乌克兰全境进行了空袭，包括乌克兰武装部队、乌克兰安全局、国民警卫队总部以及指挥大楼，包括乌克兰能源基础设施啊，也遭到俄军的空袭。核电站、水电站，从地图上可以看到啊，也是俄军打击的目标。这张地图呢，展示了乌克兰境内啊几乎所有的变电站以及火力发电站，包括330千瓦的高压输电高压电，以及750千瓦的变电站。那么从打击图上可以看啊，红色的就是被打击的位置。从红色的位置红色的位置，也就是这个红色位置，打击的主要的还是乌克兰的电路设施中间的这个变电站，就是要切断乌克兰它全国的这个电力输送。那现在了解呢，基辅呢大概有五座变电站被攻击从图上可以看到啊，这个五座变电站。另外呢，在哈尔科夫方向。苏米哈尔科夫呢，现在是打击的重点啊，全城已经断水、断电停电，另外呢，通讯也终止了。苏米这个方向大家可以看，苏米这个方向有个红点，苏米是330千瓦的科诺托普变电站已经被打击，也就是说苏米这个方向已经完全停止供电也不可能进行这个交通铁路运输。梅利托布尔扎布热、第聂伯也是打击的重点那这次呢，打击呢还包括西部利沃夫的这个变电站，330千瓦变电站，以及伊万弗兰科夫斯克相关的变电站。这些变电站呢，实际上呢都向
北约也就向欧洲提供这个电能，乌克兰实际上大量的电能是出口到欧洲的，出口到西方的。那么这次打击呢，实际上主要还是要切断乌克兰和西方之间这个电力联系。那现在伊万诺夫朗科斯基变电站在布尔什廷斯卡火力发电厂，那么所有的机组已经停止运行。这个机组呢为匈牙利、斯洛伐克、罗马尼亚供电，在这个方向，伊万诺弗朗科夫斯克，他若为罗马尼亚、匈牙利、斯洛伐克供电，那么现在在这个方向的电力已经停止供应给欧洲。另外呢，波兰已经宣布波兰的电网已经与乌克兰断开，也就是这次打击造成利沃夫方向，他在热舒夫方向向波兰提供的电能也被切断。实际上这次俄罗斯打击主要还是切断乌克兰的基础设施、能源设施，另外呢还对乌克兰的重要的目标进行斩首。我现在获得的消息呢，俄罗斯方面斩首还是比较成功的。大家看这张地图这张图呢实际上显示的是乌克兰的军事情报局负责网络安全的指挥官在基辅，也就是靠近乌克兰这个最高拉达，在街头乘坐汽车被俄军炸死。这是在基辅这也是乌军首次公布的最高指挥官被击毙。那么这一次也是斩首行动取得了成果所以现在来看呢，实际上对乌克兰的高官军事设施、民用基础设施，包括电力系统这一次空袭力度还是非常大这是今天俄军对基辅空袭的情况。我呢给大家看一下今天空袭的现场画面这是对火电站对火电站的打击。这个画面其实很清晰大家看这个画面。大家看这是什么？这是和101巡航导弹和101打击基辅的画面。这个画面也是这个也是巡航导弹打击基辅的画面。这儿呢巡航导弹给大家拉近了看。看到了吧，这个黑点就是巡航导弹打击基辅的画面。这是对基辅对基辅轰炸的画面。看到了吧，这个巡航导弹这是从黑海发射的巡航导弹和101和55对基辅电力设施进行打击，330千瓦的变电站进行打击。现在乌克兰全境几乎可以说是电力全部中断都包括铁路交通也全部中断。现在基辅呢因为这个电力中断以后它很难再提供铁路的这个电力机车的运输那实际上呢，这一次对基辅的打击原顿涅茨克人民共和国的国防部长呢，他也发表了讲话，我觉得他说的非常对他说什么呢？对基辅的打击那预示着什么呢？预示着乌克兰方面会在顿巴斯、在哈尔科夫发动更大规模的进攻。他解释呢，因为乌军现在呢，他的后勤补给并没有完全被切断这次打击呢，要想造成乌军后勤完全中断，需要1到2个月时间我把他的原话给大家读一下。他说，对所谓的关键基础设施的无数次的攻击，乌克兰肯定会产生影响，并将影响前线和整个乌克兰武装部队的状态，但这种影响不会是及时的、瞬间的。
并且不会早于几周内开始出现影响。相反，敌人将被迫加快进攻的行动。只要他们后方目前基础设施还有能力提供支持，那么我们预测敌人在10月底之前将进行1到2次的大规模的反攻。那前线的战斗人员我们将继续增加，并将更多的兵力投入到前线与乌军的决战。这个国牧长我觉得他分析是非常对的啊。乌军现在呢，虽然电力设施被炸毁，但是呢军队的后勤补给啊，他这个后勤物资还有，那也是乌军将在几周内进行1到2次的大规模进攻，特别是在哈尔科夫前线，主要是他补给物资啊中断之前他要进行大规模反击啊。如果后勤补给全部中断，那么他进行反攻也就不可能啊。所以呢现在俄罗斯方面判断啊，乌军会在哈尔科夫啊，会在赫尔松方向啊进行更多的反攻。我觉得这个说法呢是符合逻辑的啊，也就是说乌军在自己的后勤补给啊完全中断之前啊，要搏一下，要进行这个大规模反攻，所以哈尔科夫前线、赫尔松前线啊会出现更大规模的进攻啊，乌军会发动更大规模的进攻。我也会持续关注啊乌克兰战场最新的情况啊，那么后续有更多的消息我也会第一时间给大家分享。